54名素不相识的日本女高中生手拉着手集体卧轨自杀，下一秒整个地铁站尸体横飞，血流成河。这地铁惨案还没调查出名堂，隔壁一所学校又接连爆出集体自杀案。从那天起，一场差点让日本灭国的恐怖自杀瘟疫席卷全国。真羡慕你在手机电量带40刷到这部由日本真实社会事件改编的重口恐怖片。据说由于内容实在过于真实炸裂，极容易引起社会恐慌，刚刚上映就被禁播了3年。强烈建议艾特你口味重的朋友一起观看。咱话说回事发当天，2001年的东京地铁站早高峰人挤人，一个个脚步都带风，谁也没留意站台边上杵着的那一排小姑娘，整整54个人，穿的校服都不一样，明显不是一个学校的，可他们就像约好了似的，有说有笑，有打有闹的，就跟等着坐地铁去上学一样，谁也没在意，眼瞅着列车呜嗷的从隧道里冲出来，风都刮脸了，这帮姑娘非但没往后退，反倒齐齐往前迈了一步。紧接着恐怖的一幕就发生了，54个人手拉着手，列车慢慢逼近。下一秒，众人同时纵身一跃，直接栽进了轨道里，刹车声、尖叫声、撞击声混在一块儿，那血顺着站台边就往下哭哭的流，没一会儿就流成了小河。咱就说那场面有多惨，干了30年的老刑警，要说见过的凶案能绕警局3圈，结果这次的案件直接颠覆了警队所有人的认知。清点好人数，整整54名女高中生，没一个活下来的。更邪门的是，满地狼藉的站台正中间，安安静静躺着个纯白色的手提包，上面沾满了鲜血，就跟有人特意摆在那儿当记号似的。当时警方忙得脚不沾地，也没多想，以为就是哪个死者的随身物品，先收起来再说。加上现场既没凶器也没打斗痕迹，上边催得又紧，为了平舆论，就先按集体自杀定了性，想着赶紧结案息事宁人。可他们哪知道，这场集体自杀只是噩梦的开始。果不其然，地铁站的事儿还没凉透，第二桩邪乎事就找上门了。城郊一家小诊所，后半夜就一个保安和俩护士值班。保安正搁值班室里听广播，里头正唠地铁站集体自杀的事儿。保安还跟护士吐槽，说现在的年轻人心里咋就这么脆弱。护士笑了笑，说下楼买个夜宵，让保安开个门。说完转身就出去了。结果这一去，竟然个把小时没动静。另一个护士打了好几个电话，全是无人接听。这大半夜的，一个姑娘家在外头，保安听完心里也犯嘀咕，拿个手电筒就逐层楼找。结果推开护士办公室的门，屋里空落落的，唯独窗户大敞四开，夜风呼呼的往屋里灌。要知道这可是10几层的高楼，大半夜的谁没事开窗户啊？关键是这玻璃上还出现好几个手印。保安正纳闷呢，咔嚓一下，整栋楼的电突然断了，伸手不见五指。保安吓得一哆嗦。就在这时候，黑暗里传来了脚步声，走近一看，保安悬着的心这才放下。来人正是出去买夜宵的护士，可这护士不对劲啊，眼神直勾勾的，面无表情，跟丢了魂似的，手里还攥着个面包，嘟嘟囔囔也不知道说啥，抬手就把面包递了过来。保安下意识接过来，还没等保安反应过来，护士转身就奔窗户去了。啊，気持ちいいな。じゃあ私行ってくるね。下一秒就从楼上栽了下去，保安这才吓得嗷一嗓子，裤子都湿透了。就在他惊魂未定的时候，叮一声，走廊那头的电梯门自己开了，电梯里空无一人，一个跟地铁里一模一样的白色带血手提包自动滑了出来。等警方赶到现场，里里外外查了个遍，跟上次一样，半点他杀的痕迹都没有，就好像这护士自己中了邪，非跳不可。刑警小帅盯着那个手提包，那是越看越不对劲，咬牙拉开拉链的瞬间，一股恶臭直接扑脸。包里哪是什么随身物品，竟然是一整条用粗针线密密麻麻缝起来的人皮皮带，一块一块皮肤拼得整整齐齐，边缘还带着新鲜的血印子。法医连夜做鉴定，第二天结果出来，整个警局都炸锅了。这皮带上足足200多块皮肤碎片，全是活生生从人体上剥下来的，其中正好54块的 DNA 跟地铁站死的54名女高中生完全对得上。到这时候所有人都反应过来了，这哪是什么集体自杀，这绝对是一场精心策划的连环谋杀。凶手留着这皮带，说白了就是赤裸裸的跟警方挑衅。上头立马拍板成立重案组，由老刑警黑田牵头，带着小帅一帮人，不眠不休也要把这幕后黑手揪出来。可还没等他们捋出半点头绪，外面自杀瘟疫已经像野火一样蔓延开了。
这边一所高中的天台上，一帮学生正扎堆唠嗑，聊的全是前2天的自杀案，你一句我一句，非但半点害怕的意思都没有，反倒觉得这事儿太酷了，贼拉刺激。这时有个吊儿郎当的男生喊了一嗓子：死のうよ俺らもみんなで就这么一句玩笑话，跟病毒一样，瞬间就传染了在场所有人。呼啦啦一下，天台上几十号学生全围了过来，就跟做游戏一样，手拉着手就站到了天台边缘，还学着地铁站的样子，要喊口号一起跳。本以为几个学生闹着玩呢，结果下一秒楼下传来一声声闷响，这些跳下来的学生当场就摔成了肉酱，但还是有3个学生因为实在害怕没敢跳。其中一个短发姑娘叫美玲子，她对象也在人群里，她扑过去想拽住男友，结果那男生跟中了邪似的，力气大得惊人，反手拽着美玲子直接栽了下去，眨眼的功夫几十条人命就没了。等老师们慌慌张张跑上天台，就剩最后一个小姑娘站在边上，老师们嗓子都喊劈了，苦口婆心的劝啊，但根本不好使。结果那姑娘慢悠悠回过头，脸上一点惧色都没有。说完往前一倾也跳了下去，这一下整个日本彻底慌了，自杀就跟跟风凑热闹似的，今天这个学校跳，明天那个公司跳，甚至连家庭主妇都开始相约上吊，小店老板吞药自尽，各行各业都跟疯了一样，相继开始玩自杀游戏，大街小巷全是恐慌的味道。黑田带着重案组天天连轴转，觉都睡不上2小时，可人是越死越多，线索半点没有。就在大伙焦头烂额的时候，2条线索几乎同时冒了出来。一条是黑田的小儿子在家上网的时候翻这个奇怪的网站，网站上啥也没有，就一堆红点白点，点还在不停变多。另一条是警局接到了一通神秘电话，打电话的是个女的，自称知道自杀案的内幕。这女的在电话里说，网站上红点代表女人，白点代表男人，每多一个点，世上就多一个自杀的人。地铁站54个人死的时候，网站正好多了54个红点，诊所护士跳楼那天，红点也正好多了一个。末了他还撂下一句狠话，今天晚上7点半，同一个地铁站还得有50个人集体跳轨。还不等警察细问，电话直接就挂了。警方哪敢拿50条人命开玩笑，当天下午全员出动，把地铁站里3层外3层围得严严实实，见着学生模样的就上去盘问，眼睛瞪得跟铜铃似的，大气都不敢喘，眼瞅着最后一班列车都要进站了，站里安安静静的，啥异常都没有。就在这时候，小帅突然喊了一声，就见远处一群学生呼啦啦往站台边上冲，黑田带着人玩命阻拦，心都提到嗓子眼了。结果等列车呼啸着进了站里，那帮学生嘻嘻哈哈就上车了，合着就是一帮半大孩子模仿玩呢，纯纯一场乌龙。大伙儿都松了口气，觉得那神秘电话就是恶作剧，唯独小帅心里犯嘀咕，他盯着那网站盯了一晚上，刚才闹这么一出，网站上的点一个都没多，这说明啥？说明网站是真的，但那50人自杀的消息是对方故意耍他们玩的。打这之后，小帅就跟着网站死磕上了，24小时轮班盯着，眼睛都不敢多眨。可他万万没想到，下一波死亡降临，最先遭殃的竟然是组长黑田的家人。那天黑田熬了整整一宿，满眼红血丝，拖着疲惫的身子回了家。刚蹲在门口换鞋，闺女浑身是血的从他身后走过来，轻声跟他打招呼。黑田那时候满脑子都是案子，累得头都抬不起来，就随口应付了一声，连头都没回。等闺女脚步声走远了，黑田一低头，这才看见地板上竟然出现一串血脚印，从门口一直延伸到2楼。他心里咯噔一下，魂都快飞了，连鞋都没穿就往楼上冲。推开卧室门的瞬间，这个干了20多年刑警的硬汉一下就瘫在了地上，老婆、儿子、闺女全倒在血泊里，墙上用血写着一行大字，并且每一具尸体的后背上都被整整齐齐剜走了一块皮肤，跟之前所有的受害者一模一样。黑田整个人都傻了。就在这时候，桌上的电话突然响了，他机械地拿起听筒，里头传来一个小男孩的声音，平静的吓人。わかりますか？あなたと私の関係はわかります。あなたとあなたの奥さんとの関係わかります。あなたとあなたのお子さんとの関係わかります。では、あなたとあなたの関係は、今、あなたが死んでも、あなたと関係ありますか？今、あなたが死んでも、あなたとあなたの奥さんとの関係は消えません。
あなたとあなたのお子様との関係も消えません。今、あなたが死んで、あなたとあなたの関係が消えますか？あなたは生き残りますか？あなたはあなたの関係者ですか？なぜ人の不安を自分のように感じ取れなかったのですか？なぜ自分のことのように他人の不安を抱えられなかったのですか？あなたは犯罪者です。あなたはあなたのことしか考えてないゲス野郎です。ゲス野郎！就这几句话，像一把冰锥子直接扎进了黑田的心里。他想起自己天天泡在警局，多久没跟孩子说过话了，多久没注意过老婆的情绪了。巨大的愧疚和绝望瞬间就把他吞没了。还不等手下的警员反应，就看见黑田抢过同事腰上的配枪，对着自己的喉咙毫不犹豫扣动了扳机。组长就这么没了，整个重案组跟霜打了似的，士气低落到了极点。就在这时候，技术队传来消息，说顺着一封绑架求救邮件的 IP 查到了一个窝点。原来就在黑田出事的同一天晚上，有俩姐妹在家被一伙杀马特绑了，他们爹当场就被吊死了。歹徒还逼着俩姑娘给警方发邮件，说自己是自杀俱乐部的。大伙一听有线索，憋着一股火就冲过去了，全副武装踹开门，当场就摁住了一帮染着五颜六色头发的精神小伙。屋里又是绑人又是虐动物的，乱七八糟，看着邪乎的不行。这帮小子被抓了还嚣张得很呢，扬着脖子说自己就是自杀俱乐部的老大，人都是他们杀的。结果一审讯，大伙差点没气笑了，合着这就是一帮想出名想疯了的不良少年，看自杀炒火了就学着人家的手法作案，纯蹭热度的冒牌货，连真正的幕后黑手是谁都不知道。案子查到这儿，算是彻底走进死胡同了。死了那么多人，连对方是男是女多大岁数都摸不清。可就在所有人都绝望的时候，之前天台跳楼那男生的对象美玲子摸到了最关键的线索。美玲子自打男友死了，心里就一直过不去这个坎。她记得男友后背上有个蝴蝶纹身，俩人还凑一块纹的情侣款。可尸体认领的时候，那纹身连着皮肤一块没了。她总觉得男友死得蹊跷，就偷偷跑到男友家里，想翻点东西找找原因。翻来翻去，墙上贴的一张海报引起了她的注意。那是当时日本特别火的一个少女偶像组合，叫甜心美少女。海报上几个姑娘摆着不同的首饰，美玲子越看越觉得不对劲，把几个首饰挨个拼到一块，居然凑成了一串电话号码。美玲子顿时心脏砰砰跳，抱着试试的心态拨了过去。电话嘟了几声，还真打通了。那头传来的声音，美玲子一辈子都忘不了，就是那个平静的瘆人的小男孩声音。没等美玲子问话，小孩直接报了个地址，说想知道你男友为啥死，就自己过来。为了弄清楚真相，美玲子也是真豁出去了。按照地址找到地方，是个演唱会场馆的后台，输入小男孩给的密码，一道隐蔽的铁门咔嗒就开了。他顺着走廊往里走，越走心越慌，最后推开一扇大门，眼前的场景让他当场就僵住了。偌大的演播厅里坐得满满登登，全是半大的孩子，最大的也就10几岁。这帮小孩看见美玲子进来，齐刷刷的鼓掌，眼神里没有好奇，没有恶意，就一片冷漠，跟没有感情的机器似的。还没等美玲子开口问，这群小孩上来就把她带到了一个密室，好几个年轻姑娘跪在地上，背对着门口，一个个安安静静的，既不哭也不闹，就跟等着领东西似的。刚才打电话的小男孩手里攥着一把小刀，走到一个姑娘身后，手起刀落，整整齐齐就从后背上剜下一块皮肤。不用说，之前警方找到的那些人皮带全是这么一块一块拼起来的。美玲子吓得腿都软了，恍惚之间她也被按在了地上，后背上一阵冰凉的刺痛。那块陪着她好几年的蝴蝶纹身连着皮肤被生生挽了下来，转身就被缝进了那条长长的人皮带里。没过几天，一个崭新的白色手提包被人放在了警局大门口。小帅颤抖着拉开拉链，一眼就看见了那块蝴蝶纹身的皮肤。他瞬间就明白了，美玲子也被抓了，下一场大规模的自杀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地点肯定还是最初的那个地铁站。小帅疯了似的往地铁站跑，等他冲到站台，果然站台边上站了一排姑娘，手拉着手，美玲子就站在最前面。她们脸上的表情跟之前所有的受害者一模一样，空洞平静，就等着列车进站的那一刻。列车的轰鸣声越来越近，车灯都照到脸上了，但美玲子一脸冷漠。
可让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，列车呼啸地进了站，停在了站台边。这帮姑娘谁也没动，谁也没跳。美玲子轻轻甩开了小帅的手，慢悠悠地回过头看了他一眼，那眼神里没有恐惧，没有悲伤，也没有解脱，就像一潭死水，啥情绪都没有。然后他转身上了地铁，混进了拥挤的车厢里，转眼就消失在了人海中。从那天起，那场席卷了整个日本，死了无数人的自杀潮，就跟他突然降临的时候一样，竟然悄无声息地消失了。那个火遍大街小巷的甜心美少女组合也没打招呼，突然就宣布解散了。没人知道那帮小孩到底从哪儿来，也没人知道他们图啥，更没人知道那个白色的手提包下一次会出现在哪个城市的哪个角落。要说现在好端端的年轻人咋就能突然把死亡当潮流了？说白了就是闲的。我可不是开玩笑，因为现在的孩子天天刷手机玩游戏，可真遇到事儿了，连个说心里话的人都没有。大人忙着上班，同学忙着攀比，孤独就像野草似的在心里疯长。这时候有人一煽动，一跟风，就觉得死是件很酷的事儿，是解脱，还以为加入什么了不起的俱乐部。可他们哪知道，生命这玩意儿只有一次，没了就真没了，哪有什么重来的机会。原子温拍这部自杀俱乐部不是为了拿血腥场面吓唬人，是给咱们所有人敲警钟呢。日子再难，压力再大，也别钻牛角尖，别跟着瞎起哄。多回头看看身边的人，爸妈也好，朋友也好，没事多唠两句，多关心关心人家的情绪，别等出事了再后悔，到时候啥都晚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是听雨，关注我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了个拜。